咱家整了半头猪，一会儿打算灌红肠去。这这电动车盖个被子，它也冷，它也受不了。全副武装完毕，然后我们爷俩灌肠去。啊。哪个地方能灌那个啥，灌肠？前肠后丘呗。前肠、后丘。都笨猪肉，跟你说说。吃人家喂的，还不如俺自己家吃。这一块后丘，然后前肠，做肠，中间五花熏腊肉吧。五花肉最好。香。熏完了，它是不是还得再窄一点？说说。对。不能再窄了，再窄就熏就没了。半头猪现在就这样，这一条条的五花肉准备熏腊肉，到时候还剩点猪皮。回家糊点猪皮冻啥的，哎妈，还得有肥油回家，还得刮。还不是，我要说这个肥肉，肥肉还得剩，到时候这个肥肉的话，可能就靠油脂了吧，靠猪大油。行啊，这头猪叫我们利用的，明明白白的。看咱熏红肠标准都是用左木，这小柴火劈的，左板这儿。你趁着没挂腊肉，把新年战衣穿一下。你这有新衣服不穿？有新衣服我。现在穿的干啥呀？你咋还穿新衣服走不动道啊？不是，我天天干活穿的新那个啥，这新衣服挺好。那你就穿着吧。我为啥要穿呢？你为啥要穿？你为小鸡小鸭你要穿？不是，他过一段时间穿不行吗？然后就过年穿两天。他脑子，新的就好，是吧？到底是南方有腊肉，然后我们这是北方的腊肉。对，看看熏的怎么样，这都是大五花肉，看没看到？五花肉。你家这一不撑的吧，我估计不行，晾一杆儿，你这不能弄太多呀，你这肉太沉了。我就说嘛，俩这边再挂一个就行。我觉得你这不太靠谱。靠谱。来吧。我和我爸两个小机灵，你看成功的把这个腊肉。都挂在这儿了，这边几条，这边几条。南方的朋友们瞅一瞅。你别叫南方朋友瞅，瞅你人家吃不着，人家怪馋的。不是，他们有经验，你看这个肉，你看在这块儿，要是透亮的，都有点透亮。就现在这肉太厚了，都明炒饭去了啊。对，那个。腊肉、红肠，这都是咱自己买的那种笨猪肉。你在外面吃不着，对 我爸说给我小姑他们邮的，是，哎妈，你挺沉，那能不沉吗？上次邮的那个是野菜蘑菇礼包，这次给他们邮的是咱东北的笨猪肉礼包，到时候过年让他们吃，走。行，这包挺好看哈，你都家的味儿的。本来我寻思哈，拎两根腊肉挺有感觉的，你看看叫你给我装那儿了，都没有感觉了，老弟。啊？没有感觉了。那你偏得叫我。你还给他嘚瑟的。他要给他们杨奶奶送那个什么腊肉。哎。腊肉。你这个棉袄哈。哎呦天！给他杨奶奶送腊肉。三个炮来了。妈，这阳光真刺眼呀！就算送完了，该发的发出去，该送的也送到了。对，然后就是反正自己家整了点这个笨猪肉哈，大家就一会儿一起分吧分吧，都尝一尝。对，都尝一尝。今天我们上车站来接明明来了。我老妹儿他们前几天其实就放假了，然后他有一个考试，这才考完，我们特地从东望红开车来虎林接他。因为这趟车现在不通红，找他们阿姨。哎，一比是不是比我高多了？姐，你给我拿，我给拿。那个阿姨也来了。啊，你看，我还给你找。
找了个漂亮小姐姐来了。你看看，我这领顾客来了。你进，你进。你们进，你们先请，你们先请，你请，你请，你请。出来折腾折腾就是一天，买了点猪蹄儿，然后我们一会儿回去在路上吃。姑娘回来了。哎呀，那也不下车。哎呀，啊，快上车，走吧。哎呦，这今天你姐辛苦了啊。这家伙，这你都那个包是吗？那书包。那我的，那我的。你看大姑娘回来。我拿啥呀？拿个包啊。我爷等老长时间了，早上六点七点多就给我打电话，他给我打你让他骑到翠驴去接你。是不是我姥爷差点想骑到翠驴去了。让苏东啊，终于见着这么一个人了。我给垃圾扔。不是你第一回到我家你就扔垃圾啊？不是我那个。你不见见黄瓜香、啊？哎呦，我看黄瓜香，黄瓜香啥名字？黄瓜香这身段儿。啊，你粉丝？粉丝就这么来的？真的，粉来的。对呀、啊，买人了。本人比那个手机上好看。哎呀妈呀！网络上太夸张了。没有那个镜头上显眼大哈。啊，终于见着外面本狗了，一看来这一圈儿。刺俩牙见着了，黄瓜香见着了，多合适！最重要是这个大美女也见着了，商业互捧，乖乖。最想见的。亲一下。大家忘了，我们家已经没有能超越我的了，我得找一个高的皮筋儿，背靠背的。你妹的！我知道，我为了证实一下，他们总说我又瘦一米三。哦，我你跟一米几的比个啊？健身高，对呀、啊，我一米六二，我这身高有没有一米六二？明明有，他们非说我一米三，你说在镜头里显不出来。嗯，看东北大帅。嗯。等哪天我安排你吃东北大串，太够意思了，我老公。这头一回见着大明星，完、啊、还请我吃东北大串，这待遇，亲戚还带够呢，这亲戚还带够呢。哪天有空咱就吃。约起来啊！你老姑父兜里的那个零花钱哈、啊，真的是就跟那个聚宝盆似的，用不完。啊、人家都纳闷儿，说这怎么的，遇着啥事儿他掏钱，遇着啥事儿他掏钱。时间长了，他就跟垃圾了。也快没了。是垃圾。还要问我买，今天又说给我买戒指了吧？我啥时候答应你买？说了。啊，行，等来年，来年的。对，今天知道明年不行，太长了。来年的公鸡下蛋的时候，我捧着金蛋，我一定给你买一个金耳环。好不容易有一个粉丝来，你注意点自己的言行啊！你家粉丝这咋说？我老公是一个个承诺。咱这串还是能请得起的。啊，想着年年你那个私房钱还够不够了？上老爷家才发现大孙女回来她就是不一样，老爷已经开始擦地擦玻璃的模式了，嘴上不说但是心里明白着呢。